爷爷今天会做什么好吃的大锅饭？雨过天晴，云雾笼罩，天气真好。老爸说艾叶需要全部砍掉，艾叶长得比我营养都好。爷爷砍了一捆回家泡脚。去菜园里搞点黄瓜跟茄子、玉米，头茬的茄子可以吃了。哎，头茬的黄瓜开始吃喽。黄瓜嫩呀，尝一口。哦呦，这个东西肥得很。青菜也可以吃了，帅一点。这个好吃。烧锅，着了，一个大柴进去。爷爷不在，我来洗锅了啊！洗锅1分钟，烧菜1小时系列。学爷爷不洗3遍不能烧。请你也瞅一瞅锅。哎呦我的妈！好了，肉末茄子，这是油锅里倒个肥肉，瘦肉放进去，蒜子、料酒。盖上锅盖，焖。哇，小葱，拔2颗。油锅里倒小青菜、香干，一点小葱、小蒜、鸡毛菜。黄瓜锅里倒，好像回到了夏天。出锅，汪刺鱼烧汤，刺鱼锅里倒。锅盖，鲜的嘞！简简单单，又是一餐。爷，吃饭了。好，今天爷又帅了。也帅了。剪了头发又年轻了10岁。这个苦梨子，黄心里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饭前水果啊。好吃。我们尝尝这个鸡毛菜烧豆干，肉茄子。爷，你尝尝这个茄子烧软烂了。黄瓜。看看怎么样？味道可以吧，爷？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好吃啊！尝尝这个汤。爷，来喝一点，把点汤喝。吃的小王子鱼。有着。尝尝这个汤啊。鲜。爷，汤好不好喝？爷爷不喜欢喝汤，的汤好喝也喝点个。是吧？爷爷不喜欢喝汤，好喝是吧？好喝多再喝一点，我给你再舀一点。我的母它不中。搞点鱼呢？我别。那你搞点汤，这汤喝好。爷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你说的好吃还是我说的好吃？你说的好吃。我说的好吃啊？你说的好吃吧？明天你说来啊？明天下午我烧吗？这是鸡毛菜，倒一个虫啊。哪里？这是说明
明绿色无污染，不打农药的。老爸说这茄子好吃，那茄子还可以。今天就不吃饭了，多吃点菜了。吃饱嘞，爷，我吃好嘞，你慢慢吃。吃好了把这桃子吃一个。妈，桃子吃一个啊，好，那就吃个桃子啊。桃子漂亮吗？好香啊，这有点像香桃。香。还是家里面桃子好吃啊，比买的好吃。来，我们3个一起碰一下来，老爸，爷，来干杯，来碰一下。